舉焦慮症嘅，話俾你聽。咁最近啲人又喺度撩我啦，誒、你驚有遺症？啊，梁天琦又嚟幫我助選，我驚條錯。政見字係要講倫理嘅，我而家話俾你聽。你梁天琦，我哋喺佢年初一出咗事之後，唔好望嗰邊啦，我哋有人處理嘅啦 ，OK？ 年初一出咗事之後，我哋分身幫佢助選，又攞到60000多票。我哋希望佢喺新東能夠參選，本土派最少攞一席，佢嗰席係贏緊嘅。結果俾港共政權剝奪佢嘅參選權，我哋覺得非常之遺憾。跟住佢要同青年新政合作，青年新政有4區出選，只有1區港島區唔係青年新政有人參選嘅。有一日在他選舉被剝奪這個所謂參選權之後，黃台兩和梁天琦找我吃飯，跟我解釋為什麼會跟青年新政合作。大家不要被隔離那些擾攘了， OK？ 有差人有剩在這裡，是吧？有個阿叔拿個咪啊，就是那些男醫的，就不是人社，人社那些死了已經， OK？即係唔好暫亂我歌病，係咪？講返頭先嗰件事，咁我就要求，即係我話，其實我立場好簡單，我希望多啲後生仔出嚟參選，亦都希望佢哋可以取代咗原有嗰啲泛民。所以對於青年新政又好，本土民主全線又好，佢只要同泛民有啲分別嘅，無論佢係咪本土派，係咪？咁我哋都樂觀其成嘅，呢個係我一直以來嘅態度。於是我同阿天琦講，我有個要求，這個要求就是因為港島區鄭錦滿是唯一本土派，亦都沒有你青年新政和本民前的人參選，你可不可以幫這個鄭錦滿集台？他們兩個沒有正式答覆我。接著我說，如果你過去香港幫鄭錦滿集台，其他4區有青年新政的，你絕對可以幫他拉票，這個很合，即是因為你自己合作嘛。但是如果你向港島區你不幫鄭錦滿，而走來九西我那個選區你去幫我的話，你就好沒有義氣，對不對？我這個講法合不合理啊？好、okay？ 他沒有答應我幫鄭錦滿，但是他有來九西幫游蕙禎拉票。我就是說這些叫政治倫理，我又不會怪他，就是告訴大家聽，這班年青人都是要經過磨練的，你一日都未選到個議員就先學做政客是很大的。我今天講這件事不是說因為憂慮我的選情，我說如果我輸給你們，我可以受散，是不是？我有做地區工作，我在立法會有目共睹我的政績，那我都會輸的，那就是這樣先啦，是不是？我是不怕任何人去分我的票，我想都沒想過，你有本事揮我的票，你贏我又贏，皆大歡喜，我沒有意見，對不對？最好就梁美芬輸、蔣麗雲輸、黃碧雲輸，還對，是吧？我沒有意見，是吧？你的新人贏到得到選民的支持，我沒有意見。還有我不停在節目上奉勸這班年輕的參選者，你要勤力一點落區，不要只在 Facebook 打飛機，有些人發他們群組的內容給我看，你要教主腦啦，要你分他的票啦，咁跟住有些人另外講，唔係啊，佢夠票啦，咁就投俾游蕙禎啦，咁玩呢啲嘢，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小學雞，我又唔會怪佢哋。但係我想喺度講，我哋神早已經話俾大家聽，呢一個選舉一定好多抹黑。